今天要背1000斤的嫩洋芋，拿起去卖。哎呀，我哎，是啥子意思？走，我们去挖洋芋。要得，好，你吃的。你都准备起了哈，走嘛。今天把屋头的装备全都拿出来，戳鸡、背兜、烟兜。今天的目标是要挖1000斤喽。从这里开始挖。妍妍，快点捡哟！你看天都要下雨了耶，加油哈！对，不是，喂耶。妍妍，亮亮今天把你的洋芋全部挖起去卖了，可不可以？不能全部挖，可以自装。这一颗结得不好，这个洋芋瞧啥子？葫芦娃、人参娃、洋芋丸儿。哇，叔叔好好哦，特意开3轮车来帮我们上货。嘿，好。姐姐，你们洋芋挖好了没得？挖好了。哎，那个洋芋花儿好漂亮哦！你看，如果说那洋芋花能够保鲜的话，我真的好想你们买洋芋，我赠送你们一把洋芋花儿。刚才在河亮的那点儿都挖了有200多斤。啊，亮亮！你挖起来了呀！哎呦，亮亮，嗨，你搞得好快哟！还磕到那里，都磕到那点。啊！天哪，你背都说都背断了。背是你干的呀？还吃紧的嘞？我把那些背给跳了。不是，我说把姐姐的挖了过后都过来找你哦。等我去把背都拿过来。那个背去称了，那我也会。对头，分装，分开背，要得。还要去。好。啊。还没看到2块钱。是啊。回去。多到那哈你背起都轻松多了。我说喊你等一下，喊我们2个一路哟。你搞得好快哟。隔儿你要回去做活了。我今年来都想拿1000斤那个洋芋来放到网上试哈儿看，好不好卖。因为是第一次在网上上单儿卖那些新鲜的洋芋，我都先上50单儿在上面去试哈儿看哈儿效果。嘿，那个啥子？嘿，那个还是草建的，长得都像青番茄一样。那个呀，都是洋芋花开过了过后结的果果儿。你看我们那边的土质嘛，都是那种沙土。哦吼，头都吐了完了，哈哈哈！我还说拍一个照片咯。今儿晚上打包传图片上链接，明天你们都可以看得到我们家乡的洋芋了哟。本来是准备说，挖5家人的洋芋，结果引来了恁个多人。张书记，那洋芋挖了又种啥子啊？豆子噻，对呀，有情况噻。网友些，你们喜欢吃啥子嘛？喜欢吃啥子，我们村头都给你们种啥子。好。哦。这儿有100多斤。然后那边还有1家，等会儿我们吃了蛋仔去吧。
来生的剑在爱的方圆。只要我们手艺千斤应该没问题了。那边还有几家。喂，亮亮，你们挖嘛，全部挖出来，我们给你们那段时全部卖了。间的天气硬是怪，早上还在下雨，中午都出大太阳。陈亮亮，哎呦，辛苦你了！那个热的天气在这挖。亮亮，你大风的来挖啥子嘛？按点儿来挖嘛。我按点怕你们把别个的卖起走了，我的卖不到钱，我怕绕杆有还来得爬。我们直接来给你拉了噻。那都好哦，以后我们都能够有东西跟我们说，我们都来给你拉去给你卖。要得。人海相聚总永别，谁也不必把圆画深浅。我在哪自己卖？哪带？都拉在办公室去网上卖，网上卖。哎，而我们拿办公室去装。哈儿我们都把那些洋芋背到办公室去。走起，下一家。那辆车嘛，你看看。哦，我的冒我嘞。走走走。那个洋芋，大西有鱼进3个天哦。哦，对头哈。那个问题来了呀。我们那个洋芋有大有小的，越中还不错，好大一口。拿回家，大的做一种口味，小的又可以做一种口味，是不是？你就混装哈。好，要得混装。对，买一箱洋芋就可以做几种口味的哈。开始装箱装箱，我们的生鲜儿网上销售，开始。那个青洋芋我们把它煎出来的口。对头哈，老师，我们都是想在网上告一下看，好不好卖。他们怎么知道我们在那消息都传开了呀，全村的人都晓得了哈。哦，是隔壁村的。隔壁村的都晓得了呀。我们那里有山有水，对头，我们那里很美。我们那里也有很好的农产品，就是差条小路。对头，我们必须要走出自己的一条小路来。加油！加油！汤唯准备好了，就等待我的第一位顾客。我希望我的第一位顾客是男顾客。勤劳的羊儿有米吃，开摊了，开摊了！今天还是来我们令市镇上摆摊卖东西，卖野菜是稳赚不赔的买卖。今儿那一大背，看看卖得到好多钱。那个鹅肝是我们当地的，大量上市了，我也背了一背来，看看在产地卖那个杆子好不好卖。那个是我的百宝箱。聊聊，你卖的鹅肝哈，是小别吧，真的没问题。汤唯准备好了，就等待我的第一位顾客。我希望我的第一位顾客是男顾客，因为凭我的经验，第一位男顾客来买的话，生意会好一些。买鹅肝儿，鹅肝儿。开张拿7块嘛，拿7块嘛，看看吧，还是很嫩的。嗯，好来看哈，好，看得旺旺的，8块5了哈，算你8块钱。对，慢走姐姐。第一单这个是个女顾客，卖了8块钱。买菜买野生折根，山上采的，野生的，香得很。那个是鹅肝，皮皮很好剥，那个3块
搬位置，把折耳根拿到市场里头去卖。哎，谢谢你。哎，要得。谢谢你，亮亮。哎，那个亮亮好好哦，他给我腾了一个位置出来。趁点回去告嘛，这鹅肝真的很甜，皮子又很好剥，树枝上面炫摘的。3块，亮亮。3块呀？哎。有那么多呀？不贵，那个是鹅肝，亮亮。鹅肝啊？很甜，你尝嘛？你尝嘛？好剥不嘛？很好剥。8分甜2。对。对，好，好，慢走，姐姐。鹅肝成功卖出了一袋，7块钱，3块钱一斤。你剥一个尝嘛，皮子很好剥，轻轻都把它剥开了。买鹅肝，亮亮，上嘛，上了买，很甜。好，慢走，美女。现在都9点半了，我才卖了一袋儿。市场上好多野生折耳根了。尝嘛，你尝，一点都不酸。那是鹅肝，是否很甜？3块钱一斤。折耳根买折耳根嘛，是否买起去？山上挖的，你拿6块嘛。收到了哈，是否？好。哦，那要给你多称点儿，再给你装点儿。好，姐姐慢走。还有车在检测。哦，那2根儿没得。来买鹅肝，鹅肝。那个人买折耳根鹅肝，那个6块，很嫩嘞，姐姐，来看嘛。哎呀，亮亮收摊嘞，这我也收到外头去嘛哟。快点占个位置，占个位置。这个小的都超级的甜了，很好剥的皮子，上嘛，这真的很甜。也劲的，慢走哈，师傅。是嘛？这新鲜才从树枝上折下来的，我一边卖一边都在吃哎。来，你坐到选，叔叔。亮亮，你才卖完了呀？完了。啊。看着好安逸。这个对了，那个是鹅肝甜。好，叔叔慢走。得行，好，慢走，大哥。今天的菜不好卖。这儿就是不刚好卖。我的折耳根还是那个大胃。耍给我。好。我拿去宰去。要得。几块嘛？1块吗？1块按2，1块8角钱。装2块钱的不？太老了，酸叶菜。那个菜你们那点有没得？我们那边喊三叶菜，你们那个地方有没得那个菜？哎，好，好，美女慢走。对头，亮亮都12点钟了哟。你要等到2点钟的班才赶回家呀？哦。哎呀，恁个大一杯折耳根。卖不脱。我背到去看看那些馆子要不要？去高哈儿看。那一杯甘蔗卖完了，卖了有100多块钱。那一杯折耳根还要想个办法耶。12点钟了，一路走一路回家，一路问一问。我来问一下那家火锅馆要不要折耳根？姐姐，你们要不要买折耳根？我想称了的。称了的呀？还要不要嘛？哦。对，都没卖。要得哈，你们生意做的生意兴了。
你们吃了吗？我们吃说我有折耳根，你们要不要？哦，自己去敲的啊，哈哈哈，好，打扰了，你看，给你便宜点嘛，5块钱一斤嘛，5块钱一斤嘛。哎，好，谢谢。哎呦，谢谢你，谢谢你美女。哎，好，谢谢你美女。我说一路背起走，一路问你还啊，好，生意兴隆你们。那点是我们临时古镇，去问下看，那个里面有很多好吃的。你好，你们要不要买折耳根？小葱的吧，葱的，小葱的，我啷个卖的？5块钱一斤。对了，很香，野生的。我抓啊，你抓嘛。我还以为好卖哟，市场上。这个今儿很多人卖折耳根。好，你好，你们要不要买折耳根嘛？哦，今儿买的哟。好，打扰了。啊，我们那个便宜卖给你嘛，5块。哎，好，5块，好，得行。好，谢谢。卖了几家馆子，那一辈卖了有一半了耶。哎呀，不卖了，走了，回家了。回家。今儿的收获还是可以哦。500斤南瓜，200根玉米棒子，100个红彤彤的柿子，2000颗干海椒。今儿我们村头要做酒。娘娘，我需要100个柿子哦，你准不准备得起？啊，真的准备哦。奶奶，要100个吗？哎，那个要100个嘞？要100个，我们要搞活动。娘娘，要这红一点的、喜庆一点的颜色呀。这色好红啊！一看，来了，又满了。好，要得，又满1桶美丽的柿子，都赶到国庆红，恰到好处。我们那些农村的红柿子，也赶到那个时候为祖国妈妈庆生。又是1桶。喜庆的颜色。蜜蜂吃了你肯定甜。是。哇。蜜蜂吃一半，我们吃一半。安逸得很。上嘛，点上。可以哈。国庆节来农村摘柿子哟，对吧？那个好甜。1、2、3，1、2、3，好，得行了。快点，支持不住了，叔叔。看这串红不啊？这个颜色都是属于我们农村的中国红。500斤南瓜到位。杨叔叔，你的海椒挑起来了哈。嘿，杨姨也来帮忙了呀。对，这个都可以做大锅去。娘娘，你做了活络，那阵才是中饭呐。吃了中午饭，我们一路做大锅去，好不好？要得。一串一串的海椒都像红彤彤的鞭炮一样，人多力量大。长的长，短的短嘎。不均匀。狗嘞，你就拿嘛。我们做好大个国庆。
嘿，哇，杨怡那个最漂亮。500金库子，开动！来，亮亮，你年岁最长，你来写国字。亮亮，你来写庆字。亮亮都是能够摆的那个庆字，但是字摆小了。我们祖国越来越强大了，要把那个字，对了，要把那个字摆大点儿。哈哈。啊，多舒服的，漂亮！亮亮摆那个裙子漂亮。哈哈哈哈。都是还来的嘛？哈哈哈！好，再来。我们的国字必须要写大点儿。再强了，对，我们的国字一定要写大。五是村儿国庆快乐，嘿嘿嘿，哈哈哈哈。往左边一点儿，对头，还一点儿，对头。红日一升在东方，七大道南霞光。我何其心生与你怀，国庆快乐！人同灯福共享，听力极乐极良。不过文章一人爱，千年不灭的信仰。我把整个村儿里头的那种不要的榨菜叶子全部捡起来，晾晒起来。青菜头砍了，那些绿油油的叶子全部把它丢弃在地头。你看，像那种嫩芽苞，做烧咸菜香，榨菜场不要，也把它丢弃了。哇！背了5倍了，把它卡卡角角那些都给它灌满了。我把整个村儿里头的那种不要的榨菜叶子全部捡起来，晾晒起来，晒干了过后做咸菜。你说是不是很大一笔财富哟？
洗那个酸菜的第一次，用那个锤锤把它里面的灰尘、渣渣全部锤干净。学到了赖婆婆做酸菜的经验。做点精致，今儿都下雨，好事在下雨。今天下雨是好事啊！贝贝，快回来！下了那个大的雨，你跑到外头去逛，快回来啦！回来！哎，大黄，快来！现在进行切生菜的工作了。我那个生菜也取得了哈，晒得了。你看，到时候收的时候一麻都下来了哈。吃完了。大黄，你是不是个手持狗？盐巴来了，20-30斤腌菜。我妈妈说的要放2斤那种腌制盐巴，全部给它倒进去。内部也是关键，腌菜做得好不好，要看你揉腌菜的力量好不好。给它放在干净的容器里头，在那个盆里面腌制几天。哎，好了，别个丢弃了的不要的青菜叶子，捡回来通过自己的双手摇身一变，都变成了有价值的咸菜了耶！像那种咸菜在市场上卖的话，应该会卖得到7-8块钱1斤呢。当回家，哎，把它腌制几天。哎呀，把之前的菜全部挖了。哎，那2颗留到起，好做种子，以后又可以种上小白菜。把那块土挖出来，栽上赶场买的海椒秧和茄子秧。3块钱，热度了。你是3块钱吧？我前天捡今天我捡了。那俩你要背在哪里背那个大白菜？哦，那下面呢？哦。他那个啥？那一盆草背起去喂鹅儿。落！嘿。哎，好，都适合晒东西。我好想着雨，我好想祝你回避，小镇的你家楼下的街头数不匀。如果场景里出现一家黄金，我会唱歌给你听。再加一点盐，再加一点花椒，就完美了耶！第一次做咸菜，居然做成功了耶！那准备了2个坛子来装那些水咸菜。谁说你在农村待起都没得收入呢？只要你勤快，想做的那些水咸菜做成功了过后，你拿到市场去卖，不就是收入了吧？看2颗芭蕉叶拿回家，放到坛子上面。好，就行了，口气。今天用糙米来熬一点粥来吃。淘洗干净的糙米，不管是煮稀饭还是煮干饭，都要用水
泡一会儿再来煮，那样子它的口感更好。泡好的面下锅煮起。哇，我的稀饭要得了吧？去摘点葱串儿，做红烧粑粑吃。好久没吃红烧粉粑粑了，今儿晚上来做一顿吃。加一点水，把它调散。切点麻辣的榨菜片在里头。搅拌成像粥一样的那种状态，就可以下锅煎了。红烧粑粑下锅。哇，烟着。每一颗米都炸开了花嘞。再过来。颜色